2025年5月初的南亚夜空下起了一场前所未见的钢铁流星雨。在凌晨的巴基斯坦上空，防空警报声骤然响起，印度军队出动了一批无人机，对巴基斯坦境内的重要目标发动突袭。伴随着远处微弱的引擎嗡鸣，一架架无人机侵入巴基斯坦腹地，直扑拉合尔军事基地、拉瓦尔品第陆军总部和卡拉奇港等关键设施。一时间，高度紧张的克什米尔实控线两侧炮火连连，喧嚣打破了夜的寂静。印度希望借助无人机蜂群的精确打击，在冲突中占得先机。然而等待他们的却是一张早已织就的无形天网。令人意想不到的是，这些昂贵而先进的印度无人机几乎无一例外有去无回。巴基斯坦防空部队早已严阵以待，中国制造的反无人机系统在南亚天空筑起了堪比钢铁长城的防护网。随着一连串亮光划破夜空，印度无人机接连被拦截击落，有的甚至在毫无征兆间突然失控坠毁。当地居民望着坠地后冒烟的残骸，才意识到一场现代版的空中攻防战已经打响。短短数小时内，印度精心派出的无人机部队便折损殆尽。南亚上空弥漫的硝烟中，埋葬了印度一场大胆的军事冒险。随着天色微明，一个震撼性的数字开始见诸报端。巴基斯坦军方宣布，在2天之内击落了77架印度无人机。这个惊人的战果让全世界为之瞩目。要知道，这些被击落的无人机可不是普通的小玩意儿，而是不久前还被印度寄予厚望的王牌武器。其中既有以色列制造的苍鹭长航10侦察无人机，也有号称无人机杀手锏的哈洛普自杀式巡飞弹，后者曾在多场局部战争中大放异彩，从未有被成功拦截的记录。然而这一次，他们在巴基斯坦的防空火力面前集体掉了队，所谓无人机无敌的神话被无情打破。那么巴基斯坦是如何在一夜之间创造如此辉煌的反无人机战绩的呢？原来巴军依托的是中国提供的新一代反无人机立体防御体系。一方面，中程防空导弹 LY-80 及中国红旗16型部署在重要目标周边，构建了高空和中低空的防空火力网。另一方面，巴军还动用了便携式防空导弹以及高射炮，对低空贴地飞行的目标进行补盲拦截。更令人称道的是，中国最新出口的寂静狩猎者激光防空系统也秘密现身战场。在首都附近的夜空中，当一道幽蓝色的光束闪过，入侵的无人机就像断了线的风筝般栽落下来。整个拦截过程悄无声息，没有震耳欲聋的爆炸，只留下印度操纵员的惊愕和印度军方高层的瞠目结舌。据悉，5月7日深夜至8日凌晨的大规模空袭中，印度空军为了避免有人机直接交战的风险，转而以无人机蜂群为主力进行精确打击。他们企图仿照此前阿塞拜疆在纳卡冲突中的战术，通过多架哈洛普无人机同时饱和攻击来摧毁巴方的雷达和防空阵地。然而，这种单一型号无人机的集群冲锋无异于自杀。巴基斯坦完善的分层防空体系使印度无人机群仿佛撞上铜墙铁壁。根据巴方公布的数据，从5月8日凌晨战斗打响到5月9日战事暂歇，平均每小时都有3架以上的印度无人机被击落或干扰坠毁。这等于宣告印度此次精心筹划的无人机战术彻底破产。巴军在新闻发布会上甚至展示了多段无人机残骸的视频和照片。在巴基斯坦军营前，一片焦黑的碎片中不乏印有印度标识的机翼。在拉合尔郊区的机场跑道旁，也可见被激光烧穿的无人机外壳，触目惊心。巴方3军新闻局发言人将这次无人机袭击谴责为赤裸裸的侵略和严重的挑衅，并誓言巴基斯坦武装部队已做好强力报复的准备。同一时间，印度国防部则对外承认发动了无人机攻击，但辩称此举是被迫的报复行动。印度方面声称，他们之所以出动无人机，是因为巴方首先以无人机和导弹袭击了印度边境的多个军事目标，并强调印度防空部队成功拦截了巴方的进攻。印度官方甚至宣称，己方的报复行动摧毁了拉合尔地区的一套巴基斯坦防空系统。然而，印度的这些说法却迟迟拿不出令人信服的证据。
既无残骸照片，也无监控影像。相比之下，巴基斯坦展示的印度无人机末段坠毁，画面铁证如山，让印度方面的反击宣称显得有些尴尬。事实胜于雄辩，战斗结束后，散落在克什米尔山谷和巴基斯坦主要城市周边的印度无人机残骸累累，累计达77架之多。这些昂贵装备折戟沉沙，不仅令印度蒙受巨大的物质损失，据估算损失总价值逾2亿美元，更让印度引以为傲的先进武器颜面扫地。而这场惊心动魄的无人机攻防大战也由此载入史册，成为现代防空作战的经典案例之一。它以血淋淋的教训警示世人，在高科技主导的战场上，攻击的一方若轻视了对手的技术反制能力，那么等待他们的很可能是一场惨痛的失败。印度无人机的大败亏输背后，凸显出中国反无人机系统的强大实力和演进脉络。近年来，中国在反无人机领域投入巨大，已经形成了软硬兼施、立体多层的全方位防体系。此次助力巴基斯坦立下奇功的诸多装备，就是中国反无人机技术发展的一个缩影。首先来看硬杀伤手段，中国早在2017年前后就开始展示高能激光武器的雏形，寂静狩猎者激光系统正是其中的代表之作。这款装备号称全球首个实战部署的激光防空武器，能够在6秒内锁定目标，发射功率可达数十千瓦。实验数据显示，它在800米外即可烧穿多层钢板，对于低慢小的无人机目标更是一击必杀。激光拦截的巨大优势在此次战斗中体现得淋漓尽致，每次发射耗费的仅是几度电、几千元人民币的成本，却能摧毁价值数百万乃至上千万的精密无人机，可谓以白菜价对抗黄金目标。无声无影的激光束使对手连躲闪的机会都没有，便坠地成灰。与此同时，中国的常规防空武器也在不断优化，以对付无人机威胁。中程防空导弹红旗16系列，出口型号 LY80， 具备相控阵雷达引导和垂直冷发射技术，可同时制导多枚导弹拦截多个目标。其改进型号针对无人机这类低空小型目标，探测距离可达120公里，足以在无人机接近前就将其摧毁。更近距离的拦截则交由高炮和便携导弹等近程火力来完成。值得一提的是，中国新型野战防空系统常常将导弹发射车与自行高射炮、火控雷达联网使用，实现对空中目标的全覆盖打击。这种传统炮弹结合的模式被进一步融合进现代电子技术，摇身一变成为专克无人机的杀手锏。除了直接摧毁目标的武器，中国在软杀伤技术上也处于领先。所谓软杀伤，即通过电子战手段使无人机失能。2025年4月，中印边境东段就发生了一起令印度颇为难堪的事件，一架印度军用无人机偏离航线，误闯入中国实控区，结果被解放军迅速活捉。据印度媒体后来炒作披露，解放军不仅第一时间探测到了这架入侵的无人机，还通过强大的电子干扰和数据链劫持技术，在几分钟内夺取了其控制权。更戏剧性的是，解放军在成功接管这架无人机后，并未将其击落，而是遥控引导它原路飞回了印度领空，以一种礼貌而又震撼的方式结束了这场无人机越界闹剧。这个不见硝烟的插曲充分展示了中国电子战的水准。印度原本信赖以色列提供的加密通信链路，号称坚不可摧，没想到在解放军的电子对抗面前不堪一击。从电磁频谱监听、GPS 诱骗到链路破解、远程接管，中国军队展现出了一套成熟完备的夺机流程。可以想象，当印度地面战的操作员茫然发现无人机不听使唤时，那种震惊与挫败不亚于亲眼目睹自家无人机被击落。中国之所以能做到这一点，并非魔法，而是源自长期对无人机通信协议和敌方装备漏洞的深入研究。事实上，早在上世纪末，中国就曾从以色列引进过哈比无人机，哈洛普的前身之一，并消化吸收技术，这让解放军对印度现役以色列无人机的脾性了如指掌。印度依赖进口的无人机系统，核心代码对他们自己而言都是黑箱，但中国的工程师们却早已将其剖析透彻。关公门前耍大刀般的印度无人机，在中国构筑的电子长城面前，
难逃被玩弄的命运。近年来，中国在反无人机的预警探测领域同样成绩斐然。面对越来越小型化、低空飞行的无人机威胁，传统雷达常常力不从心。为此，中国研发了包括量子雷达在内的新概念探测技术，提高对低慢小目标的探测概率。同时，诸如 JY-27A 反隐身雷达等先进装备也投入部署，为防御体系提供远程预警支持。可以说，从发现目标、跟踪识别到干扰拦截、战果评估，中国已经建立起了一整套完整链条，侦、控、打、评一体化的作战流程，大大压缩了反应时间，让无人机无所遁形。凭借人工智能算法，中国的防空系统还能智能过滤虚假目标，优先锁定真正威胁，使操作员可以将精力集中于最重要的目标上。这种高度智能化的体系，让拦截无人机的过程如同电子游戏一般行云流水。更关键的是，中国制造的反无人机体系背后是100%的国产化技术支撑，从芯片到算法，从传感器到武器平台，核心部件全部实现自主可控，不受制于任何外国供应链。这意味着在需要的时候，中国可以大批量生产部署相关装备，并且根据实战经验快速升级改进。此次巴基斯坦能够在实战中迅速运用这些新技术，正得益于中巴之间密切的防务合作与信息共享。可见，中国反无人机技术的崛起并非偶然，而是多年厚积薄发的结果。一系列硬核黑科技的投入使用，标志着中国已在新兴战争领域实现了代际领先，为自身及盟友筑起坚不可摧的天空盾牌。相较之下，印度的无人机发展之路可谓坎坷而复杂。作为南亚地区另一军事大国，印度并非没有意识到无人机的重要性。早在20世纪末的卡吉尔冲突中，印军就痛感缺乏战场侦察无人机的劣势。此后陆续从以色列购入了搜索者和苍鹭等侦察无人机，用于高原监视。然而在很长一段时间里，印度对于无人机的运用主要停留在战术侦察层面，技术上也严重依赖进口。印度自主研发的无人机项目进展缓慢。举例来说，他们研制中的鲁斯图姆 Rustam 系列中空长航时无人机号称要媲美美国捕食者，却一再跳票迟滞。直到最近几年，印度才开始投入更大力量追赶无人机和反无人机潮流，但显然有些为时已晚。目前印度军队装备的主力无人机有90%以上来自境外，以色列的苍鹭和微型战术无人机，美国的 MQ 系列察打一体无人机，印度海军甚至租用了美制 MQ9 来监视印度洋，以及此次大出风头的以色列哈洛普巡飞弹等。这些无人机单看性能并不差，哈洛普更是在2020年的纳卡冲突中帮助阿塞拜疆重创了亚美尼亚的防空阵地，一度被吹捧为改变战争游戏规则的利器。然而印度在引进这些装备后，似乎并未能消化出适合自己的战术。在这次印巴无人机对抗中，印度的哈洛普成批出动，本应发挥精准压制防空的作用，却反被对手成批击落，战果为零。这不仅让印度蒙受实质损失，也等于打破了以色列武器不败神话的光环。要知道，印度斥资引进一架哈洛普巡飞弹高达上百万美元，却被几千元成本的对抗手段轻易化解，其费效比之低，令印度军方高层颜面无光。印度无人机兵力遭重创后，国内舆论一度陷入沮丧与反思。一些印度军事评论员痛心地指出，过度依赖外购高科技装备，却忽视了自主整合与防护，让印度在技术较量中处于技术裸奔状态。一旦对手掌握了你所依赖的进口武器的弱点，你辛苦买来的高价装备可能转瞬间变成对方的活靶子，甚至傀儡。这番话可谓一语成谶。印度无人机被劫持事件和这次大规模折损都是活生生的例子。更糟糕是，印度在反无人机防御上同样准备不足。近年来，无人机不只是印巴冲突中的攻击工具，也被一些武装分子用于跨境渗透和投放炸弹。印度本土曾发生多起小型无人机入侵军事基地投弹的事件，给他们敲响警钟。然而，印度针对无人机威胁的防御措施一直零散有限，缺乏系统性部署。
陆军和安保部对曾采购过少量以色列制造的捕食者反无人机干扰枪，以及国产的低功率激光炫目器，用于重要地点的进城防护。但整体而言，印度国内并未建立起像中国那样全国联网的低空监测预警系统。在边境前线，印度也缺少专门的反无人机部队或装备编组。可以想见，当巴基斯坦此次扬言要动用武装无人机对印军实施报复打击时，印度方面是何等紧张，因为他们深知自己在这个领域的短板。印度空军在此次冲突中的表现，更暴露出其技术装备体系存在的深层问题。一场无人机交锋背后，印度空军的3大弱点浮出水面。其一，装备结构失衡，种类繁杂，体系作战能力不强。粗略统计，印度近90%的军机及配套武器依赖进口，而且来源纷杂，来自美、俄、法、以等10多个国家，各系统彼此之间的兼容、通信和协同作战存在天然障碍。相比之下，中国和巴基斯坦使用的多数武器出自同一体系，数据链路和指挥系统可以无缝衔接，这在现代信息化战争中是压倒性的优势。其二，本土研发薄弱，导致对高新技术消化不良。印度虽然买来了先进无人机，但对其中原理一知半解，既无法自主改进，也难以在战场灵活应对对手的干扰。相反，中国通过自行研发和逆向研究，反倒对印度手中的以色列无人机了如指掌。这种知己知彼的反差让印度吃尽了苦头。其三，战术准备和人员训练不足。在前几日交火中，据称有印度有人战机坠毁，这使得印空军不敢贸然出动王牌飞行员和战机，转而让无人机顶上。然而无人机操作手的实战经验远不及飞行员，加上统筹指挥上的缺陷，导致印度无人机蜂群攻势缺乏变通，一条道走到黑，被八方各个击破。可以说，印度空军表面规模庞大，号称拥有2000余架各型飞机，但真正能拧成一股绳，发挥体系战力的部分并不多。这次无人机失利，正是对印度空军纸面强大形象的当头一棒。这场技术军事对抗对印度的震动是深刻的。印度方面不仅在战场上颜面扫地，更在国际上陷入被动局面。一直以来，莫迪政府试图塑造印度为区域强国形象，积极采购先进武备，展示武力。但眼下，印度斥巨资购入的法制阵风战机不敢冒险升空，改用无人机却被悉数击落的消息不胫而走，让印度国内外舆论对其军力水准产生质疑。印度不得不反思自身在无人机和反无人机技术上的差距，有识之士呼吁加速印度本土无人机产业的发展，减少对外依赖，否则将难以在未来的区域军备竞争中立足。印巴之间的这场无人机大战，实际上也是中印两国在隐蔽战线上角力的一个缩影。近年来，中印两国在边境地区持续对峙，高原军事态势紧张，而科技装备的竞争更是如火如荼。从2020年的加勒万河谷冲突后，双方都在边境大量部署现代化武器系统，包括无人机侦察、预警雷达和电子战设备等，以期在下一次对峙中不落下风。在喜马拉雅山脉的另一侧，中印边境西段的拉达克高原上，无人机早已成为双方日常巡逻侦察的标配。中方投入了多种型号的无人侦察机，对实控线沿线进行监视。有些小型无人侦察器甚至可以贴地飞行，拍摄对方阵地的高清图像。印军这边也不甘示弱，他们派出以色列苍鹭无人机在高空徘徊，用长焦相机窥探解放军阵地动向。然而，中印之间的无人机较量大多保持在冷战层面，双方都很克制，避免击落对方载有人机或开火，以免引发正面冲突。于是，电子对抗就成为边境暗战的主要形式，干扰对方无人机信号，使之无法正常工作，甚至迫降。这方面，中国无疑更胜一筹。前文提到的印军无人机被我方接管事件，就发生在中印东段边境。在西段拉达克，根据印度媒体的报道，印军的战术通信、卫星定位等系统也曾多次受到解放军电子干扰影响，部队抱怨通信中断，无人机视频信号雪花一片。这些迹象都表明，中国已经在边境地区构筑起严密的电子防护网，只等对方无人机一露头，便进行压制。
而印度官兵对这些来自看不见敌人的干扰攻击既无可奈何，又心存忌惮。除了电子战，中印双方也在实际部署反无人机实弹武器。解放军西部战区在高原前线调配了适应高海拔环境的防空火力，包括便携式导弹、高炮和新型雷达。西藏军区部队近年来的演习多次出现反无人机科目，官兵练习用高炮射击小型移动靶标，用干扰装备捕捉敌方无人侦察机。这些训练让前线部队时刻绷紧神经，防止印度利用无人机偷袭或侦察。同时，中国也在边境机场加强了空中力量值班，一旦有不明飞行器入侵，可迅速派出战斗机进行查截。相比之下，印度在边境地区的低空探测和防空系统则显得薄弱一些，他们更多依赖地面哨所的目视观察来发现无人机，然后用步枪射击或电子枪干扰。这种方式对于高度智能、速度快的无人机效果有限。如果中方真的在边境发动一场无人机攻势，印度恐怕难以招架。值得关注的是，印军高层也意识到了这一隐患，正试图强化边境反无人机能力。例如，有报道称，印度从以色列紧急采购了反无人机雷达和干扰设备，部署在克什米尔和阿鲁纳恰尔邦、中国藏南地区一些敏感据点。他们还动用了空军新引进的以色列 Spider 防空导弹系统，企图拦截可能出现的无人机。然而，这些举措只是杯水车薪，边境线漫长崎岖，不可能处处设防，而中方无人机的航程和高原性能又明显优于印方。中印双方在高原无人机领域的此消彼长，实际上决定着实控线附近的侦察与反侦察主动权。目前看，中国牢牢掌握着这一主动，不但对印军动向了如指掌，还能有效掩护自身意图。反之，印度对解放军高技术手段则颇为头疼。这种不对称优势使得双方的边境博弈更倾向于中国一方，印度在谈判桌上的底气也受到影响。当然，中印都是拥核国家，双方在边境冲突中都极力保持克制，不让事态失控。然而，技术军备竞赛在所难免，而且愈演愈烈。印度为了扭转不利局面，正在加紧抱紧美国等西方国家的大腿，希望通过获取更先进的无人机和防空来抗衡中国。今年年初，美国政府批准向印度出售价值近40亿美元的 MQ-9B 天空卫士大型无人机，以及相应的技术支持。这种美制无人机性能比以色列苍鹭更强，可以长时间滞空并携带精确制导武器。如果交易落实，印度将大幅提升战略侦察和远程打击无人作战能力。然而，美式装备的引入也会带来新的问题：操作维护复杂，后勤保障困难，以及更容易受到中国针对美式系统的电子战手段的挑战。毕竟，中国与美国在亚太博弈由来已久，对美军装备特性研究颇深。印度引进再好的美国无人机，一旦飞临中方防区，也很可能被破解克制。与此同时，中国也不会停下脚步。借由这次印巴冲突的实战演练，中国军工企业和军队将获得宝贵的数据和经验，会进一步改进反无人机作战体系。可以预见，未来在中印边境，解放军可能部署更新型的定向能武器、高功率微波反导系统，甚至利用人工智能指挥自主作战的反无人机无人平台。这些新概念手段一旦投入一线，将使印度很难在技术上翻盘，中印之间的科技差距有可能因此变得愈加悬殊。这场围绕无人机与反无人机展开的较量，不仅仅是一国武器装备的胜负那么简单，更深层次上折射出南亚地缘政治格局的微妙变化。首先，巴基斯坦在战场上亮出的中国盾牌，让南亚战略平衡发生了质变。以往印度凭借人数和经济规模优势，被视为南亚第一军事强国，巴基斯坦则相对处于守势。然而，中国的高技术军事支援正在改变这一局面。巴军如今手握先进的中国防空系统和无人机，足以挫败印度的进攻企图，并对其实施对等反击。这使得印度每年高达700亿美元的国防开支，在高科技代差面前显得苍白无力。莫迪政府如果继续执迷于军事冒险，只会让更多昂贵装备变成中国武器的活靶子。这番强硬表态背后，其实是中国通过军援盟友间接实现了对印度的战略遏制。
其次，中巴铁杆盟友关系因这次合作变得更加紧密。巴基斯坦总理和军方高层在冲突后公开感谢中国提供的装备与技术支持，称这体现了两国比山高、比海深的友谊。而中国方面则强调支持巴基斯坦捍卫主权安全，重申两国将在防务领域开展更深入的智能化合作。可以预见，中巴未来很可能建立联合情报和指挥网络，例如将巴方防空系统与中国的北斗卫星数据链接入整合，使反应更快速精准。这种深度协同无疑会令印度感到更加难以应对。从外交层面看，中国通过支援巴基斯坦，有效牵制了印度在南亚的精力和兵力，也为自身腾出手来关注其他战略方向。这是一种四两拨千斤的巧妙博弈，让印度陷入两线作战的压力，既要应对西面的巴基斯坦，又不敢松懈对东北方中国的防备。再次，此次无人机冲突引发国际社会对南亚局势的高度关注，也为地区大国敲响警钟。两个拥核国家险些因为无人机交火而滑向全面战争的边缘，这是以前未曾出现的新情况。幸而双方克制，使核威慑保持在口头层面。巴基斯坦总理在冲突中警告我们，拥有核力量以震慑印度。但无论如何，这场高技术局部冲突说明，现代战争正被无人系统和 AI 所重塑，其升级速度之快可能超出政治控制的节奏。如果再爆发类似事件，难保不会出现更剧烈的连锁反应。印度和巴基斯坦都需要在国际斡旋下寻求局势降温，比如通过谈判重启停火协议，加强克什米尔地区的沟通机制等。中国作为巴方背后的支持者和印度的强劲对手，也乐见局势维持在可控范围内。对中国而言，维持南亚局势稳定符合其长远利益，同时利用有限冲突展示自身军工实力又能起到威慑效果。这种斗而不破的平衡考验着各方的智慧。对于印度来说，连番受挫之后恐怕会调整策略。一方面，他们势必加快推动国防现代化，尤其是自主研发，以摆脱对外依赖的软肋。莫迪政府近年来倡导印度制造计划，在军工上要求提高国产比例。这次惨痛经历或将成为催化剂，促使印度下更大决心研发属于自己的无人机和防御系统，减少被他人拿捏命门的风险。另一方面，印度在外交上可能进一步倒向美国和西方国家，以获取技术援助和平衡中国的压力。在更广阔的印太战略框架下，印度或许会加强与美日澳的四方安全对话 QUAD 合作，把自身定位为抗衡中国高科技军事影响力的前沿。但是，正如战场上表现出的，光靠买先进武器并不能解决所有问题，体系能力和自主创新才是关键。这是印度需要深刻吸取的教训。矛与盾的较量古今皆有，但在无人机时代呈现出了全新的样貌。从这次中印在无人机与反无人机领域的明暗交锋中，我们可以得到不少启示。首先，所谓无人机无敌只是幻象，没有任何武器是不可战胜的。当一种新锐技术横空出世，横扫战场时，另一种克制它的技术也许正在孕育。过去10年里，无人机从中东到高加索再到东欧，频频成为战场主宰，但中国用实战证明了盾牌终究能追上长矛的步伐。这将促使各国军队重新审视无人机战术，将更多资源投入反无人机防御，同时研发更隐蔽、更智能的下一代无人系统。无人机与反无人机的军备竞赛恐怕将成为未来战争的新常态。其次，高科技战争不光拼装备性能，更拼体系整合和智能运用。中国之所以在此次对抗中技高一筹，靠的不仅是单件武器先进，而是整体作战体系的协调配合。从量子雷达预警、北斗卫星导航，到 AI 算法识别目标，再到多层火力拦截和电磁压制，每一个环节都环环相扣。这种系统效能远非拼凑几件先进装备所能比拟。相反，印度军备虽有万国牌之称，但各自为战，难以形成合力，结果难免吃亏。现代战争正朝着体系对抗、智能主导方向演进。一支军队若不能提升信息共享和自主作战能力，恐怕很难立于不败之地。最后，这场无人机风波给地区和平也留下了一丝警示。人工智能、自主无人武器的发展
使战争门槛似乎有所降低。毕竟无人意味着己方无伤亡风险，决策者可能更轻率地动用武力。然而战争毕竟是战争，无人武器的交锋同样会造成真实的破坏和人员伤亡，并可能引发不可控的升级。中印作为地区大国，理应管控此类技术军事对抗的风险，通过外交沟通和规则制定来避免擦枪走火。或许在不久的将来，各国需要坐下来探讨无人作战的行为、准则和红线，就像当年限制核武器一样，为新兴技术的军用设立某种共识。这将是国际安全领域新的课题。当尘埃落定，回首这场惊心动魄的高原无人机战，我们既看到了中国反无人机系统的横空出世，也目睹了印度尖端装备的折戟沉沙。77架无人机的陨落，标志着一个时代神话的破灭，也预示着另一场科技竞赛的开始。中印两国在无人领域的竞争，既是军事实力的较量，也是国家创新能力和战略定力的比拼。未来的岁月里，这场博弈还将持续演化，并深刻影响南亚乃至整个亚洲的安全格局。可以确定的是，历史的长河滚滚向前，唯有那些善于学习、勇于创新并冷静审慎运用力量的国家，才能在瞬息万变的未来战争形态中立于不败之地。战争从来不仅仅是武器的对撞，更是智慧与意志的交锋。在人类迈向无人化、智能化战争的征途上，中印两国这一幕亦敌亦警的较量，给后来者留下了宝贵的经验和教训。胜者不应骄矜，败者亦可奋起直追。悬念尚未落幕，故事远未终章。未来的天空之战将会如何续写？答案或许只有时间能揭晓。